在西帝国向南帝国宣战前，南帝国高层早已收到情报，提前便召集兵马。就在西帝国宣战那一刻，我们一起攻向了他们最近的托里俄斯城堡。经过两天两夜的围城，准备一举拿下城堡时，敌人也是派大军赶到。不过由于数量上的差距，敌方选择按兵不动，等待援军。而这时我们也犹豫了起来，此时攻下城堡，我军必定大伤，敌军若趁虚而入，我们将会大败。不过我还是低估了南帝国的实力，又有一支近500人的军团赶到，加入了攻城行动。在损失了200多名士兵后，我们也是拿下了此城。不过由于参战人数众多，我的收获只有九牛一毛，但也已足够。就在我准备回去卖掉战利品的时候，敌方的援军赶到，想要趁虚攻城。我见状立刻回赶战场，不过对方兵马合并已有近千人，而我方只有700余人，实力悬殊，进去也只是送死。就在我犹豫不决时，城堡里另一支军队终于是出动了，1000对战800，我方有明显优势。在进入战场后，由于我的职位太小，军团只给我分了30多兵马，这对兵马还指挥啥，让他们自由发挥。而我则提上红缨枪，随骑兵团开始了冲杀。长枪策马助天下，此番诀别去为难，一声令旗齐天下人，一军共饮着杯中冷暖，西风彻夜回忆去不断，醉里挑灯看。最终我的兵马以总体十分之一的击杀数占据了榜首，第二则是由拉盖亚的女儿伊拉获得。战斗结束后，伊拉也是前来祝贺，而我经此一战获得了20左右的俘虏，装备粮草无数，给同伴挑上些品级高的，其他全部拿到城里卖掉。清空库存后，我的资金也从7000变成了31000，这场战斗也是让我尝到了甜头。而此时消息传来，西帝国又召集了大量兵马，想要夺回托里俄斯城堡。听到消息，我调转方向，选择了回赶守城。等到达城堡时，城堡已被西帝国重新夺回。不过在得知我们大量兵马赶来后，他们选择了弃城而逃，只留下了城堡里70余守军。在安装好攻城器械后，我们便开始了攻城。不一会儿，城堡便夺取成功。而就在我收拾战利品的时候，噩耗传来，我的妻子西家在攻城行动中战死。情字要如何追问，一只浪花为谁挽留，青山长伴绿水，燕雀一